17号凌晨，在湖南长沙的一条小路上，一名女子被人尾随抢走了手机。附近一家餐馆的老板以及热心的居民呢，闻讯过啊，立即赶了过来，大家齐心协力，一同追赶嫌疑人。当天凌晨1:56，身穿白色连衣裙、脚踏高跟鞋的李女士下班返回住处，不料却被一名男子尾随。1:57，男子趁着李女士埋头看手机之际，冲上去将手机夺走。这个就是，这是嫌疑人在路上逃跑的过程。手上就是被抢的手机。没想到李女士踩着高跟鞋一路狂追，嫌疑男子在逃跑过程中甚至掉落了自己的挎包。掉在地上了，所以他就包里面看有没有他的手机，他没有找到他的手机，还是比较失望的样子。听到李女士的大声呼救后，附近快餐店的老板和三名热心居民先后赶到询问情况，并协助其追赶嫌疑人。随后他们把嫌疑人追堵到了一个宿舍小区里，等于是到这个地方堵在这里面报了警。因为当时他之后呢，他们也不清楚这里面的环境是什么情况，在有一栋的7楼发现了一个嫌疑人。随后赶到的民警和热心市民们一起把犯罪嫌疑人曾某抓获，并找到了李女士的手机。据交代，犯罪嫌疑人曾某，河南人，第一次来长沙打工，因为最近没钱了，才铤而走险实施抢劫。目前，曾某因涉嫌抢夺被警方刑拘。还是好人多啊！感谢见义勇为帮忙抓抢匪的热心市民。另外呢，也要说一说这位姑娘，你说这大半夜的，自己一个人在大街上走，还只顾着低头看手机，有人跟踪着你，你都不知道，你绝对是抢匪的最佳目标啊！安全这件事儿，咱们以后得多长点心。